来到我们的巧巧手手工屋，大家好，我是你们的好朋友红果果，我是绿泡泡。今天呢，在我们的节目当中，我们要教大家做一个青蛙吹风机哦。今天我们要做的是好玩的青蛙吹风机。哎，这个吹风机可不是我们家里用的那种吹风机，是一个好玩的玩具哟。嗯，那在做这个作品之前呢，我们先来认识两位可爱的小朋友吧。大家好，我叫刘博翰，我快五岁了。大家好，我叫朱宝仪，我今年三岁了。欢迎你们。那今天教我们做手工作品的是我们的小董老师。大家好，我是小董老师。手工老师董倩青，来自北京军区机关幼儿园。欢迎你。欢迎。好的，在学做今天的手工作品之前，还是让我们先在自己的周围寻找一下所需要的材料。做手工找材料，我们一起找材料，找找找材料，找找找材料，东找找西找找，我的材料找到了。我们需要准备的材料是彩色卡纸、吸管、双面胶。好的，材料已经找好了，接下来呢，我们就请小董老师教我们怎么做吧。首先呢，我们需要拿出一张绿色的卡纸，用圆规画出一个圆。我们把圆规尖尖的部分放在卡纸的中间，把圆规呢调整到合适的大小，像老师这样转动圆规。小朋友在用圆规的时候呢，一定要注意安全，千万不要扎到手了。画好以后呢，沿线把它剪下来。剪好以后呢，就是这个样子的。我们需要在圆的圆心位置到圆周的位置画一条线，小朋友可以像老师这样来画，从圆心到圆周，像这样画一条线。
沿线把它剪下来。然后像老师这样，把它粘成一个漏斗的形状。好，今天我们做的是青蛙吹风机啊。我想问问小朋友们，你们喜欢小青蛙吗？喜欢。那小青蛙是怎么叫的呀？呱呱。哎，呱呱，非常非常的可爱啊。哎，再来考考你们，青蛙小的时候叫什么呀？蝌蚪。蝌蚪。所以说有一个这个童话故事叫小蝌蚪找妈妈， 因为它长大以后就变成了青蛙。但其实你们知道吗，青蛙的这个呼吸啊是一个非常复杂的一个这个程序啊，不仅靠肺来呼吸，而且呢还可以通过它的皮肤来呼吸哦。哦，长知识了。所以说呢，每一种动物都有它自身的特点。小朋友们，我相信你们一定都是非常喜欢动物的，可以试着和他们成为好朋友。是的，那我也来问问电视机前的小朋友们，你们都知道青蛙的哪些特点呢？青蛙吞咽食物时候会眨眼睛。青蛙是用舌头捕食的。青蛙小时候只能生活在水里，长大后可以在陆地上生活。哇，说得太好了，看来大家都喜欢小青蛙。那我们接着来做吧。一起来做。接下来我们需要拿出绿色的卡纸来做青蛙的眼睛，像老师一样画出青蛙眼睛的形状。然后呢，我们将卡纸对折，沿线把它剪下来。这样呢，我们一次就做好了两个。接下来我们要来做青蛙大大的眼珠了。这时候我们需要用到白色和黑色的卡纸，可以在上面呢画出大小不同的圆形，沿线把它剪下来。先画一个大大的圆，再画一个大一点的，再画一个最小的。黑色的卡纸上也是一样的，然后我们沿线把它剪下来，可以将卡纸对折。剪好以后呢，就是这个样子的。接下来让我们把它们粘在一起吧，把不同的圆一次粘在上面。粘好以后呢，就是这个样子的。接下来我们来做青蛙捕捉害虫时的长舌头，我们需要拿出红色的卡纸，我们在红色的卡纸上画出舌头的形状，然后沿线把它剪下来，然后我们用黑色的笔在舌头的中间画一条弧线。接下来我们把做好的舌头粘在黑色的卡纸上，粘好以后呢，我们用剪刀来剪出一个轮廓。做好以后呢，就是这个样子的。接下来让我们把青蛙的眼睛和舌头粘在它的身体上吧，我们用双面胶来帮忙，像老师这样，我们把眼睛粘在这个位置。青蛙的舌头呢，我们粘在这个位置，眼睛的下方。那这样我的青蛙就做好了。那青蛙怎么吹风呢？用吸管。对了，我们这时候呢需要用到吸管。好，小朋友们，这个步骤呢我们会用到吸管。那我来问问场上的两位小朋友，平时你们都会用吸管做什么呢？喝水。喝水。宝仪呢？吹泡泡。啊，可以用吸管来吹泡泡。是的啊，其实除了这个用它喝水、喝饮料、吹泡泡以外呢，当然还可以做好玩的手工作品啊。而且呢，我们看这个可弯曲的吸管，其实它在做手工作品的时候呢，可以把它很好的利用起来，做出很多不同的造型哦。一起来做吧。我们在青蛙身体的底部呢，剪出一个口，然后拿出一根吸管，从下面穿进去。
把吸管穿进去以后呢，我们需要用胶带来把它固定。那这样我的青蛙吹风机就做好了，让我们拿出小球来玩一玩吧。那我的做好了，你们的呢？我们的也做好了，一起来看看吧。做好了。好，先来看看我的啊，粉色兔子的吹风机啊，来试一下。哇，为我鼓鼓掌！是不是稳定性特别好？非常的可爱啊。好，别着急，小朋友先看一看我的这个青蛙吹风机和老师的那个外形都是差不多的。好，来看一看。哇，好看呀、啊！好好看，是不是？哎呀，还非常锻炼我们的肺活量啊！再来试一下。哇，它会飞起来的。对，而且哇，这个高度，可以啊！啊，来，小朋友也来试一试。好的，哎，太棒了。哎，那接下来呢，让我们一起来回顾一下今天这个手工作品的制作步骤吧。第一步，在卡纸上画出圆形并剪下来，折成漏斗的形状。第二步，做出青蛙的眼睛和舌头，把它们粘在青蛙的身体上。第三步，在青蛙的底部剪个下口，固定好吸管，这样好玩的青蛙吹风机就做好啦。好的，看来大家都已经学会了。那我听说场外的老师还有小朋友们也做了很棒的手工作品，一起来欣赏一下。剪刀卡纸碰一碰，我们学会啦。颜料画笔涂一涂，我们学会啦。大家好，我叫邢艺欣，我今年六岁了，这是我做的小猫吹风机，很可爱吧。大家好，我叫杜乐川，我今年六岁半了，这是我做的小狗吹风机。大家好，我叫杰瑞然，今年七岁了，这是我做的小鸡吹风机。手工老师刁伟娜，来自北京市。是的，今天呢，我们要请谢谢我们的小董老师，谢谢。最后，让我们一起说出我们的口号，一起来说：食指拇指碰碰，食指中指并拢，做把剪刀剪剪，我的手指好灵活。请你像我这样做，我就像你这样做。请你像我这样做，我就像你这样做。Thank you.
欢足球吗？快和我们一起来吧，加油，准备好，看球，传球，这边出球，这边假动作，赶快拿起足球和我们一起来吧，彩球，好，助跑，传球，出球，换方向，假动作，这个乐器的声音真好听啊。当然啦，道哥，这种乐器是我们中国一种非常古老的吹奏乐器哦。哇，古老的吹奏乐器，怪不得它的外形很特别。这种乐器有很多长短不同的管子，但是却不像排箫排列的那么整齐。很像，好漂亮呀！哈哈，对了，这就是笙外观最大的特点哦。笙主要由笙簧、笙斗和身体上许多长管不一的主管构成，将铜制的簧片装在每根主管的下端，再把这些主管插在一个带有吹孔的笙斗上，吹气和吸气的时候用手指按着主管上的孔，这样就能发出动听的声音了。笙是世界上最早使用自由簧的乐器，也是唯一一种吹气和吸气都能发出声音的乐器哦。吸气的时候也可以发出声音，这也太神奇了。还有更神奇的呢，用一个笙可以同时发出不同的声音呢。一个乐器怎么可能同时发出不同的声音呢？因为笙有很多根笙管，每根笙管都带有一个簧片，在演奏时用多个手指控制不同笙管上的孔，这样就可以发出不同的声音啦。所以笙不但是中国最古老的乐器之一，也是中国唯一一件可以同时发出多个音的乐器哦。
每个笙管都像一个单独的乐器一样，怪不得笙可以同时发出很多不同的声音呢。所以要学会吹笙可不是一件简单的事情呢。接下来我们就来欣赏一段小朋友带来的表演吧。大家好，我是赵一山。这个乐器是笙，它分为三种，有高音笙、中音笙和低音笙。今天我为大家表演高音笙的哇哈哈。哇，这个小朋友吹的也太棒了。是的，大哥，只要愿意坚持学习和练习，我们都可以学会使用乐器。小朋友们，今天我们认识了什么乐器呢？笙。没错，接下来的节目更精彩，千万别错过哦。我是道哥。还有我是摩尔。再见。小朋友们来信啦，我们很高兴。小朋友们来信啦，我们很高兴。咕咚信箱。嗨，大家好，我是你们的好朋友红果果。咕噜咕噜，我是最最可爱的小咕咚。溜溜溜，我是你们的好朋友溜溜。铃铃，赶快让我们来看看又有哪位小朋友给我们写来的信吧。好的，铃铃，让我们一起来看看吧。大家好，我叫魏赫爱心，我是个活泼好动的小姑娘，我最喜欢夏天了，可以来海边玩。这是我用沙子堆的小房子，好看吗？咕噜咕噜，小朋友们可以扫描屏幕下方二维码下载央视频，点击关注智慧树，里面有更多精彩内容哦。好的。